らっしゃいませ。李小李，交换留学一年。那个同学，你给我醒一醒啊！我什么活都可以做，脏活累活都行。我们这里没有脏活累活。特长中文。喂，妈妈，我找着工作了。穿里面的衣服还有点好看呢。啷个来了个那么怪的老同学啊？交换生跑来打工，过来体验体验，玩玩就走啊？异国他乡了，谁活得都憋屈。你有没有想过回去？我俩就去了。老家谁？这么多年，大家都累了，咱们俩在互相可怜。我他妈要的不是你的可怜。你他妈的要是不会好好说话，你就走。前几天大叔接我去家里住了。莫一拜。如果有天你累了，想离开这里，记得。我在那个地方等着照你。干杯！干杯！